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最后一个是一个新的概念，就是我们可以把 feature 它的重要性给打出来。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个 CLF 点 feature importance， 这个呢是我们要把这个 feature 的重要性 feature importance 后面有个杠啊，大家不要忘了，后面有个杠 feature importance， 它呢是指我通过这个模型得到的，就是通过这个模型它得到的那个特征的重要性的一个值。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还是用 data 吧，其实一样的。好，我们来可以看一下，这里面就输出了一个重要性的，我们现在一共有4个特征，然后我们就输出来一个那个特征的重要性，然后大家可以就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对这个特征重要性进行一下排序啊，然后看一下到底哪些特征是比较重要的。然后这个输出特征重要性有什么好处呢？有的时候呢是它可以帮助你去发现一些你没有考虑到的特征，或者说有的时候比如说以前我们做那个土地预测的时候，它是我们预测这个土地的价格，那这个价格呢它有非常非常多的 feature， 大概有好几十个 feature， 那其中我记得有 feature 是说它这个土地的面积还有土地的使用年限，这两个肯定是非常我们就是直观上来讲，就我们就不用任何模型，我们直观上来讲觉得这两个参数可能是很重要的。那我们用或者说我们通过查阅一些资料，然后也是发现了其实这两个特征是比较重要的。那现在呢，我们用这个模型的重要性打出来的分数进行一个排序，来看一下到底最重要的前10个或者说前5个特征是什么样子。一方面呢，它可以帮助你去检验我这个模型到底是就是有没有道理，我们说是不是 make sense， 就是说如果它现在打出来的 importance 是说我这个房屋或者说这个房屋怎么说呢，比如说另外一个特征说这个房屋它是它的名字是谁吧，或者说这是一个非常没有关系的变量，对吧？就说这个房屋它的房主的名字是谁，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无关的变量。那如果它在你的最终的 feature importance 里面排到的是比较靠前的位置的话，那证明你这个模型 somehow 是有一些问题的。再有呢，它就是可以帮助我们在做那个特征选择的时候是有好处，在你看出来就是说你可以看它比如说打出来的前5个前10个特征还挺有道理的，那证明你这个模型就是大体上没有可能说没有特别大的问题。那然后呢，你就可以通过它打出来的这些重要性的排序来去帮助你做一些特征选择，或者说帮助你做一些降维的操作。好，对于刚才我们这节课大概就是讲这么多东西。对于刚才那个同学的问题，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哈。0.5这种 case 的话，我觉得它是就是随机的取。当你这个当你比如说现在我们有 n 多个类，我们现在有100个类，那100个类里面的话，假如说有50，也不能讲有50吧，有2个类，应该是说有2个类也是 0.5 和 0.5， 我觉得它应该就是 random 的选就可以了，就随机的选出2个随机的选出它是属于哪个类的。这边我们可以看到1、2、3、4、6、9、10、11，这是一个4、5、6、7、8、9、10、11。对，11的时候 0.5 的时候它取的是1，就是我觉得这个是随机的选就可以了。好，
大家有什么问题吗？这里有10分钟的问答环节。特征重要性排序在数学上是否和交叉商有关？随机数据。先回答一个同学的问题，特征重要性排序在数学上是否和交叉商有关？其实这个特征的重要性呢，它的计算方法，它是用到了一个计算方法来计算这个特征的重要性的。后来其实就是接下来的话，我会专门讲一下这块内容。就是说，在我们做集成或者说我们做那个随机森林模型的时候，我们计算这个特征重要性是用一个叫 permutation test， 就是叫全排列的一个检验。就是说我当前这个我们可以看一下，对于这个数据来讲，它一共有4个特征啊。这个4个特征呢，对于这150个样本来讲的话，它是就是对这150个样本，在这一个特征上面有一列的值。这个我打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把这个 ISIS data 给打出来看一下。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这150个样本它的那个一个值在这个4个特征上面的值。然后这个 permutation test 呢，它是一个什么做法呢？就是说，当我们算当前这个特征它的重要性的时候呢，我们把这一列的值给它做一个全排列，就是我们把它给它全部打散。就是说现在150个样本是对应的，每个样本对应的是这个值。比如说第一个样本的第一个 feature 是 5.1， 第二个样本第一个 feature 是 4.9， 第三个样本的第一个 feature 是 4.7， 这样子一列值。然后我们把这一列值全部打散，就重新去做一个，就相当于对这一列数做一个全排列。然后完了之后，我们可以想象到做完这个全排列之后的数据肯定是跟这一列，就是这一列这个数据的这个排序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新的值给它带入到第一个特征，把它当做第一个特征的值，然后放进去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数据，新的数据，然后来做模型的预测。然后做模型的这个预测的时候呢，我们会得到一个叫一个就是说模型的效果，那个效果叫out of bag 的一个分数。然后我们通过那个 out of bag 这个分数呢，是用来检测模型它的效果的。然后呢，我们就通过我们之前的原始的数据，它的 out of bag 的那个效果，和我们新的数据 permutation 加了 permutation 之后新的数据的那个预测出来的效果做一个比较，然后就可以做一个差值，就可以得到某一个 feature 它的重要性了。我们是这么来定义一个特征的重要性的。然后我们就可以计算出来每一个特征它的重要性是多少，然后进行一个排序。理论上来讲是跟那个交叉商觉得是没有什么太相关的，因为交叉商它主要是用来做那个生成决策树的。然后这个是随机数据吗？同学问这个随机数据吗？是问哪个数据是不是随机数据？是说我们这个数据集吗？这个数据集是这个scikit-learn 里面自带的数据集，就是它自带的一个数据集。所以这个数据集应该是一个真实的数据集吧，就是一个真实的数据集，他们对每个样本进行一个分类的，就是给它打上一个分类的标签，这个应该是一个真实的数据集来着的。特征重要性排序与 PCA 里面的特征排序，
有点类似。对的，就是说和 PCA 里面的降维的话，它也有一个特征排序，也主要是要看一下这个特征它是否重要。但是这个里面的，但是大家要注意一点的是说，我们的任务是不一样的，我们的模型也是不一样的。就是说，如果你拿现在我随机森林得到的一个特征的排序结果去放到 PCA 里面，然后因为 PCA 里面的话，它是一个无监督学习，然后无监督学习的模型，然后它用来的是它上一节课我们说的是它是用来做一个聚类，其实也是相当于要把这些数据集给它分开。那如果这个 PCA 它是用来做其他任务的话，那随机森林得到的一个feature importance 是指它用来做分类任务的时候，然后我这些特征体现出来的一个重要性的排序。那如果你是要去做其他的任务，你做其他的预测任务的话，那个时候的话，你把当前的这些比较重要的特征给放到另外那个任务的模型里面，可能就不 work 了，就是说就可能说效果就不好了。所以大家要先搞清楚我具体的任务是什么，是什么样子，是不是同一类的任务，这样子才可以去可能是用这一部分的重要的特征来做接下来的事情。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海阔天空同学的问题。好，就是刚刚我们有说到这个这里就是这个 Random Forest Classifier 它的一些参数，但是呢我们就还没有具体的解释。大家难道不想知道这些参数是什么意思吗？或者说这些参数我要怎么样，就是有没有什么建议啊，就是说当我在写这个模型的时候，或者说我模型出现一些什么样的效果的时候，或拟合或者是欠拟合的时候，我要怎么样调整这个参数吗？对，我觉得大家应该是想知道的。那我们待会儿休息一下，10点钟的时候，10点钟过来，我会先简单的讲一下一些比较重要的参数，它们代表的含义和一些做模型选择的时候的建议，就做参数调整的时候的一些建议。然后完了之后，我们再进入继承方法。